再没遇见，去过幻想，就连当今天下七国，大秦最强，定能灭掉齐楚燕韩魏赵之六国，使天下成为一国。天下诡异，你要知道天下之道，你的志向要延伸到天的尽头，你要知道这万民之中，你的胸怀要包含着千万的生灵，这就是王者，是秦国的王，是天下的王。我宁愿不是秦人。你若不努力，怎配得上你身上流着的血？阿母活着还有什么盼头？你是阿母唯一的希望，难道你想在这儿一辈子担惊受怕，被人欺负吗？寡人就将这柄剑赏给你，谢大王。你是大秦王储，是将来的秦王，你要好好学，好好看，不要辜负了你所受的那些苦，也不要辜负先王、父王、你母后，我们所有人对你的期盼。